今天是男朋友一定要学的啤酒鱼，没有男朋友的也可以自己动手哦。加入屏幕上的调料，料酒用来去腥，蚝油和生抽可以提鲜。抓匀腌制20分钟，锅里下入香料、洋葱、大葱，还有配菜，喜欢吃什么就加什么。最后把鱼肉铺上去，我喜欢用啤酒来焖鱼，这样子不会有腥味。盖上盖子焖20分钟，鲜嫩入味的啤酒鱼就做好啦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